今天跟各位来讲尿失禁，尤其是应力性尿失禁，有人称它为用力性的尿失禁，就是说负压大的时候它就尿出来，比方说打喷嚏、咳嗽、跑跳就尿出来了。这种尿失禁通常跟2个因素有关，第一个生产，第二个老化。也有人他比较肥胖的，甚至没有生过小孩，他也会尿失禁，这也是因为他的负压太大。也有人光是怀孕就尿失禁了，他是剖腹产。那尿失禁从轻微到严重，各种程度都有。如果你连走路都会尿失禁，那就表示是重度。如果你打喷嚏、咳嗽会尿一点点，可能是比较轻度的。重度的我们都知道需要手术，比较轻中度的话，有一些改善的方法，比方说凯格尔运动。凯格尔运动就是一种提肛运动，怎么做呢？就是忍住小便或者大便的那个动作。通常女生做凯格尔运动，可以发现阴道、尿道跟肛门都缩起来了。那如果男生做凯格尔运动，尿道跟肛门都缩起来，甚至做的时候会发现小鸟会一动一动的，那就表示你做对了。如果你做这些运动的时候，发现人家看见你的腿、屁股在动，那就不对了，因为它只有运动骨盆底的肌肉。建议早晚各做200下会有帮助，尤其是轻度的。还有一些是放一种锥形的东西放入阴道里面，让它夹住。那骨盆底还有一种是体外的，叫磁波仪。磁波仪就坐在上面，让它刺激你的骨盆底。还有一种叫激动仪，也是让你骨盆底运动。那现在甚至有一些侵入式的，就放在阴道里面做阴道雷射，让骨盆底的胶原蛋白再生，改善尿失禁。那手术方法呢，包括阴道前壁的修补，有从体外穿进去做悬吊的，有从腹腔镜进去做悬吊的，把膀胱跟尿道之间的地方呢，把它吊高起来。尿失禁是因为角度改变了，所以把它吊回去原来的样子，就比较不容易尿失禁。如果你还没有到重度呢，尽量不要动手术。那另外，如果是因为接近更年期或者停经之后补充女性荷尔蒙也有帮助，因为雌激素它会让一些下垂的老化的组织呢在绷紧回去，那通常这个时候并不需要用吃的，只要在私密处擦药膏就可以了。那以上就是我们对于应力性的尿失禁，或者有人称为产后尿失禁的一些自我改善的方法。